头颈癌是一种常见于口腔、鼻腔、咽喉喉的癌症，早期症状可能包括口腔溃疡、吞咽困难、喉咙痛或声音嘶哑。诊断这种癌症通常需要进行内视镜，观察有无异常组织，并通过组织活检来确定癌细胞。影像学检查则用于评估肿瘤的大小和位置。提早识别症状并进行适当的诊断检查，是确保有效治疗并提高存活率的关键。欢迎扫描 QR Code， 订阅爱立基官网，就可以查看更多文章哦。